香港呢背靠祖国连通世界，就可以做一个超级联系人的角色。我觉得这一点呢也是香港一直以来呢无论在影视作品还有音乐创作我们也有很多画家，很多在艺术领域不同的领域里面很成功的人士。我觉得我们香港的地理位置就刚刚好是可以把我们中华文化推出去，可以带到全世界。所以这一点要大家共同努力好好的合作这个香港的中外文化艺术交流中心呢，我想一定会很成功的。很高兴看到很多影视的作品它可能就是香港跟内地的演员或是幕后的团队在一个交流的过程，在比方说两个电视台一起去创作，然后一起有不同的地区去播放，我觉得都是很好的事情。因为我们可以在一个连续剧里面可以看到可能不同地方的一些习惯一些风俗，因为大家都有他的文化的一些一点点的不一样。不过我是觉得我们中华文化就是一个大家一个同源嘛，同根同源嘛，所以好好的把它用起来。我们56个民族各有特色，如果都能够将这个这么大的一个创作的空间把它好好的宣传好，然后推广好，那我们中国那个传统文化在全世界一定能发亮发光的。